家好，大家好，我是徐国勇律师，欢迎收看今天的前进新台湾。抗日的议题再次的发烧，而且起了争议。那这次的争议是什么？上次的争议是我们的前总统李登辉，这一次是我们的前副总统连战。连战和一些退役的将领要参加中国的抗日阅兵，连战并且将和习近平来见面，那等同是为中国的抗日的这个史观来背书。那总统府马英九马总统强力的劝阻说不要去啦，不要出席啦，不过连战坚持要去。那连战如果要去，我们要问他是用什么身份去呢？还有马英九，他很生气的阻止说不要去的时候，甚至于听说他还呛郝柏村说：“哎，林健呢？你儿子郝龙斌在基隆要选举，你还要不要选立委啊？”这个郝龙斌要选立委，他爸爸要去中国，所以郝柏村立即澄清说：“我不会去，而且是加了两个字叫绝对不会去。”不过会不会稍微晚了一点，已经影响了郝龙斌的选情呢？看到宋楚瑜本来说要去，不过听说现在是派秦金生去，那老宋为何他又不去了呢？啊，我们他听到了马英九不是曾经骂过我们的前总统李登辉，说他什么出卖台湾、羞辱人民、作践自己。不过这三句话，出卖台湾、羞辱人民、作践自己的这种重话，那他应不应该也对其他的人讲一讲呢？那为什么要这样子呢？我们再看马英九他告洋状，马英九呛什么？他呛说啊，你李登辉讲的这些话好像背阻啊等等这些的时候，李登辉也回呛了。他说马英九，你去问一问美国人钓鱼台是谁的，好，马英九你如果有办法派军队去把它拿回来嘛。所以我们看到了这些的时候，要问的是这一段话还有马英九在批评李登辉的这些话应不应该用在中国身上，因为中国现在篡改的开罗宣言的这个照片变成了毛泽东还有呢罗斯福跟丘吉尔三个人出席，旁边是谁？旁边坐了蒋宋美龄。哎，奇怪，毛泽东出席，蒋宋美龄作陪啊。所以今天的媒体就讽刺说啊他们两个人有没有睡同一个房间啊？当然这是讽刺，这个讽刺也就是中国在羞辱我们的蒋总统。在这个时候马英九你为什么不敢重炮来批一下中国呢？你应该批中国，批毛泽东说你出卖老蒋，你羞辱了蒋宋美龄，你作践了中国人自己，为什么不敢批呢？我们又看到了连战还有退将的出席中国阅兵，到底对选战将有怎么样的影响？大家都在观察的时候，今天有个最新的民调出来了，这个民调是自由时报做的，蔡英文 45.17%， 宋楚瑜 15.99%， 等于是 16%， 那洪秀柱剩下 12.73%， 将近 13%， 那蔡英文的领先，洪秀柱他的小三，整个趋势似乎越来越稳定，宋楚瑜则变成老二，不过宋楚瑜用老二之姿要向蔡英文来挑战，所以宋楚瑜今天也前往了军工教联盟，继续在拔国民党的庄。军工教联盟应该是挺国民党的吧，那现在又去拔庄了。啊，蓝营呛宋楚瑜说你挖的庄脚，你拔的庄大部分都是挖到烂泥巴，这样子讲会不会对这些人有点不尊重呢？而这个时候看到了绿军蔡英文继续的在顾庄，继续的在拔庄，他拔谁的庄？拔国民党的庄。所以现在国民党要如何因应呢？找人找钱来因应吗？找人听说马英九要让步了，让什么步呢？有条件的让王金平来续任不分区，不过条件是要把不参选的人，譬如张家俊啊、郑如芬啊这些人找回来。不过这样能止血吗？啊，找钱？什么叫找钱？国民党他说我党产已经处理完毕了，不过媒体说他们是落袋为安，所以会不会是卖地卖中广的大楼筹钱来选举呢？找钱找人对宋楚瑜的挖角就能够止血吗？还有林卓水说民进党的立委上看64席，真的吗？民进党会不会骄兵必败呢？民进党国会到底能不能过半呢？今天的分析锁定我们今天的前进新台湾。现在我来介绍我们今天的来宾，第一位是我们东吴大学政治系的教授，我们的徐永明徐老师。徐老师你好。主持人大家好。还有我们前台北市议员，我们前台北市的教育局长，我们国民党的文传会我们的主委林奕华。奕华你好。嗨，律师好，还有各位观众好，大家好。来，我们资深媒体周一口寇姐你好。大家好。来，再来我们亲民党文宣舆情组的组长，我们的石培培。石小姐你好。大家好。再来我们民进党的台北市市议员新北市市议员张宏禄。宏禄你好。大家好，大家好。来，等一下立法院蔡其昌也会加入讨论。我们先来看一下连战要去中国到底会引起怎么样的效应呢？看个相关报道。国民党前荣誉主席连战确定参加中共九三大阅兵，却没告知党中央与总统府。因为他是个人身份嘛，而且退休也有一段时候了，
他的行程倒没有，据我所知倒没有说一跟各方面有所，我相信会有跟习近平会面的机会。两岸目前还在争谁才是抗战正统，连战此行被说形同帮大陆背书，总统府陆委会纷纷发表声明呼吁重视社会观感，就连在野党也认为此行不适合。我们到底要的是两岸的和平还是两岸的冲突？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政治上的意义我相信是正面的。会跟他提到说这个洪福院的他的两岸政策，严主席不代表洪福院的，所以他不会去为任何人提他对这个选情的一些看法。澄清不会帮总统参选人洪秀柱传话，同样是总统参选人的宋楚瑜则传出登陆生变，由党秘书长秦金生代表前往。2016大选前来场联席会，政治意味浓厚，更不免让人怀疑马英九政府，尤其是国民党啊，对于就是说中国现在对于九三的纪念，它所彰显的对历史的诠释的立场上的不同，我想国民党自己要去处理一下。两岸对抗战历史诠释的歧义，就看马政府怎么圆场。蔡英文隔岸观火，选举都快到了，马政府该处理的事情还真多。来，我们看一下第三次的联席会将要登场了。好，连战会去会见习近平，会见习近平是干什么的？因为去参加了联席三会，9月1日要登场谈抗战，要去参加中国的阅兵。我在这里，我们看到了这个消息是风传媒最早传出来的，连战要出席北京的大阅兵，会晤习近平。可是总统府强力劝阻，在这里呢，不但连战要去，还有很多退将也要去，包括郝龙、郝柏村、许立荣都会受邀，都会去。马英九听说盛怒，很生气，要求陆委会阻止。那在这里来讲，我们要看到，让大家来看。那现在郝柏村讲话了，郝柏村说我绝对不会出席，原因是什么？因为马英九震怒，马英九震怒呛郝柏村说你儿子郝龙斌还要不要选立委。哇，这里面好复杂，到底怎么一回事？那许立荣会不会去？我不知道。郝柏村是真的不想去呢，还是因为他儿子要选举所以他非得，你知道吗？本来想去的啊。许立农呢，那连战是确定要去哦。你看张荣公刚才说法，我觉得连战现在是赏了马总统一个大耳光啊。那为什么不能去？因为台湾也在庆祝抗战胜利70周年呢，为了这样还把这个什么汉光演习的一些预算移过来。也就是说，当中华民国政府想要跟中华人民国政府，就是北京政府在争这个所谓谁是抗日抗战的这个正统的时候，徐律师，按连战过去不是打马英九一个耳光吗？连战过去不是去证明说啊，这个正统果然是在中国。其实这个好笑就在这里，你刚才讲开罗宣言对不对？我们小时候读过开罗宣言是哪三个人？蒋介石、罗斯福、丘吉尔，谈什么亚洲情势？他们三个谈完之后，这两个呢再去德黑兰见谁？哦，见斯大林。结果中国拍个片子怎样，这个蒋介石这样见了，只有什么毛泽东。很多人想说毛泽东坐在这里吗？跟他们俩开这个会吗？毛泽东那时候不知道躲在不知道哪个什么山洞里面做打游击，现在历史被讲成是毛泽东领导中国对日抗战胜利。我一说这些东西都可以改，那如果在台湾也承认这个事实，如果连战去世是代表承认这个正统，其实那什么叫保卫中华民国？中华民国不见了，我们中华民国的副总统跑去那边承认这个现实，虽然讲两岸和平了，其实那柯文哲也过去啊，那柯文哲有需要去参加这个阅兵吗？阅兵的时候不只是庆祝这个什么九三胜利而已啊，大阅兵所有瞄向台湾的飞弹全部都让你看看最新的哦，听说80%都是最新的武器，不论是在东海或是南海的。我的意思说，当台湾这些所谓退将，这些所谓前任的副总统跑去那边的时候，我觉得国民党还需要花时间去骂李登辉说啊，你觉得你自己是日本人吗？这个东西对台湾的影响，对台湾的伤害有多大？马总统盛怒我是可以理解，可是我的意思说，马总统，那你有办法处理他吗？连战就是非去不可，带着许立荣去，整整赏了马英九一个大耳光，这个选举怎么选下去啊？怎么去谈什么叫中华民国啊？我听说总统府又向连战喊话了，连战说一定要去，坚持要去的时候，又向连战喊话说登陆要坚持尊严，那也就是挡不住了嘛。
那挡不住之后，徐律师，去那边如果对两岸和平有帮助，干嘛要他坚持尊严？哦，那就怕他没有尊严呐、啊。哦，啊，挡不住的时候只好这样子说，哎，要坚持尊严。不过，柯文哲，啊，连战是用什么身份去啊？副总统吗？嗯。他应该是用呢过去跟着这个大陆方面中国共产党交情良好的一位大佬吧，应该是国民党的人选应该比较重要，怎么可能会用这个？那当然了，那习近平的好朋友嘛，那这个其实哈、不是不是。这个你也不知道是，我当然知道你当然不知道习近平，就习近平的和平。当然，那你们今天发了一个新闻稿了，但是这个，但是实质上面，习近平看中他，当然不是什么两岸和平基金会嘛，那当然还是过去2005年破冰之旅的连爷爷嘛。那这个到了大陆之后，他的这个被统战的效果是非常强的。那这一次为什么9月3号这么敏感？它有两个层次，一个层次就是说，共产党说这是一个反法西斯的胜利，他也不敢讲说共产党带领这个抗战胜利成功，但是他把抗战二次大战同盟国获胜的这样的一个荣光集中在天安门广场，那这个是一个层次。那事实上那个时候中华人民共和国根本就不存在，根本就没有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所以不知道他是用什么的立场来开这场会，而打赢这场胜仗的是中华民国当时的这个蒋介石这样的一个政府，而那个时候中国国民党的领导人也是蒋介石，这是第一个层次。第二个层次就是说这个阅兵你是不是能去参加，这个有着阅兵雄壮的军容的国家，它还有飞弹对准着台湾，对准着中华民国的国民，对准着所谓的两岸和平基金会所有的工作人员，对准着你的连战家族，对准着你连胜文住的地方叫地堡。所以如果连战去参加阅兵，那他是认同这个壮大的军容将来可以攻击台湾，可以武器来侵略台湾吗？所以任何一个有一点点基本历史观跟理想跟国家认同，甚至于在敌我的分野上面有理性的公众人物都不应该去，不管他是哪一个政党，不管他是任何一个政党。那也因此有些领袖他是不参加阅兵的，对不对？那连战主席如果想用中华民国的代表身份去参加这个所谓的反法西斯的一个胜利，事实上这也是掠夺了同盟国家的中华民国蒋介石委员长时候的所有的中华民国同胞们付出他们的血泪身躯的一个荣光跟惨痛的一个战胜的成绩。那不管怎样，连战先生你要去，你要去跟习近平见面，我也没意见。可是这个阅兵如果他出现在那里，就是认同中国大陆的飞弹可以随时攻击台湾，请连战先生说明白讲清楚。因此今天我也同意民进党的陈其迈委员早上有说，他说如果是这样的话，要不要删除连战的元首的礼遇，副元首所得到的这个礼遇，这件事情它不是一个价值上的问题，这是一个是非的问题。请问连战先生，你要去参加阅兵吗？你参加阅兵就是认同中国大陆的壮盛的飞弹部队是可以攻打台湾的，台湾人永远在他的武力的威胁之下。不过抗日是什么时候到什么时候啊？抗日是1937年到1945年，民国26年到民国34年嘛。哎啊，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什么时候成立的？1949年。哦，成立之前抗战都是他抗的。他成立之前还没有任何国家地位的时候啊，人家那个国家的这些会议，开罗会议会找他去参加吗？这倒是很奇怪了。不过大家看一下，受邀中国抗战胜利70周年庆，国民党画红线了。国民党画什么红线？国民党今天明确画出红线，凡是重要党职人员一概不会参加。那连战算不算重要党职？可能不算吧，不然他应该不能参加吧。后来他没有说比较小，说中常委不会去了。没有，我们说现任的。不过重要党连战这次是以两岸和平基金会董事长身份出席，至于另一位前主席吴伯雄则确定不会出席。哎，怎么来看玉华 ？OK， 我们今天有先说明了。第一个就是呢，当然站在国民党的立场，第一个要说
历史史实就是史实，刚刚其实两位来宾也都说到了，在当时的对日抗战就是中华民国政府所主导的，所以这个是毋庸置疑哦，而且是历史它不能被挑战，所以这个我们就为什么今年也必须要在台湾这边有所谓的纪念抗战70周年，在讲和平反侵略，我觉得这个呢都是因为要让大家知道，第一个当然是理念嘛，我们就要在世界要和平，再来呢要说的就是在整个过程之中就是中华民国政府所领导，第二个呢就是目前我们有确认党内就是比较重要的党职，但我有确认主席并没有受邀哈。那有一些中常委是的确有受邀，但我们有确认过他们本来就都不会出席。那这个是我们又在说明地方。那再来呢，我再提一下关于郝柏村的部分，这个我觉得是一个误会了，因为事实上他根本没有受邀啊。他没有受邀、哎、然后哦，再这样我必须说啦，这个某报哦，我觉得真的是我觉得又是未查证啊，因为第一个这个新闻出来是在风传媒，风传媒就是说党政高层没有说马、欸、但到了自由时报的标题就变马震怒，哇，我真的就不知道这个又是马震怒，又从他这又从哪而来的一个标题啊，那是谁，到底谁震怒？那么现在郝龙斌党政高层，我要跟马不算的话是郝柏村根本就没有受邀，请问一下，当然就没受邀哪来的出席的问题？不是，那党政高层震怒的话，我要政的高层是谁？对，但是我想这个新闻，第一个讲这个新闻本身，风传媒的有问题，风传媒的那个标题是马政府哎。是马英九盛怒要求陆委会阻止，但是他是要求陆委会阻止，但不是叫马，不是叫做马震怒。马英九盛怒要求陆委会阻止，对，来，我们看一下风传媒的标题，标题不一样嘛，跟我说嘛，不一样嘛。这是风传媒的标题，扭曲了。风传媒的标题是说，等一下，我让风传媒给大家看一下哈。风传媒的标题是说总统府强力劝阻，哦，这是风传媒的标题。这个也是风传媒的标题哈，风传媒哈，啊、我们是全部印下来的，马英九盛怒，所以还是风传媒出来的哈，但所以马英九盛怒是风传媒出来，不是说不是叫马震怒将还要不要选立委嘛？啊，这是另外一篇哦，这一篇哦，它内容都一样，就这一句标题，这从哪里来的？还要不要选立委？这个那党政高层是谁？那党政高层是谁？如果不是马的话，就是根本没有这件事，让他说。郝龙斌就有说，抱歉，郝柏村办公室自己都发声明了，根本没有受邀啊，没受邀怎么可能有要去呀、啊？所以我觉得这根本就是又是要造谣抹黑了、啊。苗英华，你不能这样讲，因为不能消息9点10点，昨天晚上风传媒，你知道这个消息是？但是这个消息是 ET Today 先出来说连战要去。那这则消息出来的时候呢，我还记得我自己，因为我看到这个独家消息之后，我自己有蛮愤怒的，就写了一个脸书。这个是第一个部分，那个是 ET Today 的独家。那在大概15分钟之内，风传媒就有这个独家。那这个独家消息，我刚才这个东西就是说，它出来的时候呢，那个时候还没有到10点半钟。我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你们大家对于这种消息这么的感受强烈的话，那我一直到12点没有看到郝前院长办公室或是郝龙斌副主席办公室对于风传媒这则消息有否认，你知道我的意思吗？就是说他一个晚上都没否认，然后今天早上我的意思就是说，你们不能够一直说这叫做造谣，而是说风传媒已经在风传媒上搞了到今天大清早了，那大家都转述了之后你出来否认，那我只能说，那这个是风传媒的报道，然后被自由时报引用之后，那郝前院长办公室可能反应慢了一点，也或者你可以批评说风传媒在半夜三更没有查证，可是易华，这个不是造谣啊，确有其事啊，怎么会确有其事呢？确有其事就说郝柏村就没有受邀，我的意思是确有其事是风传媒，不清楚，风传媒有这个报道，对，你们没有否认嘛？我只以国民党的部分有关的部分，马总统对这个事情，比如说连战，对，他的确有立场没有错，对，他对于台湾的，对，这他是有立场没有错，我想这个但是没有去针对谁啦，那对，这没有去针对谁嘛？对，这个你们国民党的新闻稿里面有提到一段话，他说
凡是重要党职人员一概不会参加。连战现在不算重要党职人员吗？他是前主席，可是他是前副总统。但是我先讲的，他不是，我抱歉，我们现在已经没有荣誉主席，所以麻烦你。不是，那他是前按照制度，前副总统的身份会因为这样改变就没有的吗？我要说，再来有一点是，但是我必须说了，是属于个人的个人看法了。就但我相信很多也是这样的看法，就是这也不一定是针对特定人。以现在状况，的确，我觉得刚刚寇姐有一点说法，我是非常。包括这也是我的看法了。我觉得台湾任何一个民众，任何一个，我觉得都不应该去参加阅兵。嗯，因为阅兵的确是一个，对，是一个军力的展现。但是我们跟大陆对岸啊，其实还没有完全的解。你是觉得在这部分还有对抗吗？当然还是有啊，因为这飞弹对我们啊，所以我必须说，从我个人，我也认为。不管是谁，我都觉得不适合去参加这个阅兵。好，那所以呢，这最后我们，但是我们自己党里面的部分，我们已经说，我们自己目前重要成员都不会，都没有人会去参加。连战现在不算重要是，然后，但是我要先说的是，他本身就这个连战先是用两岸和平基金会名义去，然后抱歉，我还要再讲一个，他认为是一个国际场合，我们有去问，他认为是希望能够去宣扬和平跟反对侵略的这样一个理念，可是。当然啦，我觉得今天这个部分回过头来讲，我还是觉得在阅兵这个部分，我个人觉得是不适宜。可是呢，可是待会再说，因为接着我一个，我还在讲。但是，我如果从张荣恭的发言里面，其实看到他并没有去否定那个史实部分，因为昨天张荣恭有讲嘛，说连战去，他要让大家知道这是国民党所领导的抗日。那你们可不可以要求？所以他有说了，哦、对不起，因为他其实对他有讲。我还有，我其实不是要批评。所以他并没有扭曲那个事实。我要讲说，那至少国民党可以跟连战讲说，那你阅兵那块不要去，可不可以？好，第二个。我等一下阅兵会不会去？我先问一下。我不清楚，我不清楚。对，我认为你是国民党的主席，不是啊、前主席。我又说不一会儿他这是代表国民党，他这是代表国民党去嘛？他怎么可能不代表国民党？他就是2005年脱兵之旅的那个伟大的连爷爷。我来请教一下国民党，这种事又来了，你们不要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啊？这个不要，你们不要粉饰太平。这件事情的实质效果，他就是国民党的现在的两岸和平基金。我来请教一下徐章，徐章。这个国民党的声明是这样，他说凡是重要党职人员一概不会参加、哦、那他们的现在定位是说连战不是重要党职人员，因为他已经过去了，对啊，是啊，卸任了嘛，已经卸任了，所以就不在其内。奇怪，那李前总统也卸任呢、啊？啊，李前总统卸任那么久了，为什么讲个什么抗日台湾没有参加？马英九亲自出来批耶，批说作践自己耶，出卖台湾耶，哇，讲得那么难听，啊、奇怪，他连战也是过去了，啊、一样对两个过去了，啊，为什么这个过去跟那个过去就不太一样？为什么？就是标准不一所产生的后遗症啊。国民党立法院党团说要修法，针对李前总统的发言，国民党党团不认同，所以他们要修一个法，修一个法就是说这种类似有卖国行为的总统、副总统的礼遇应该取消。那当时媒体来问我，我是反对的啦。我其实就已经替国民党想好了，我说如果这个法案通过以后，很多人会来出来指控马英九卖台，指控谁又卖国，你看连战差一点给我说中，你看刚好当时还好我有这样主张，否则你看现在这样，人家就会讲说啊，大家都讲阅兵的这种，包括国民党在内都觉得这是不妥的，因为他武装还对准我们嘛，你去看一个对准我们的飞弹，这是非常奇怪，我想社会的无论是就道理就情感都不能够认同。那如果这个法案过了，那这时候人家出来，假设有人就去检举说这个连战叫卖国，那这个怎么办呢？所以我是觉得民主法治国家不要用这种方式去处理的。这个律师坐在那里主持啊，哈，我们民主法治行为犯是啥？我做什么行为？这样子，你思想啊等等这些问题，你不要想指控这个叫卖不卖国，这第一个。第二个。今天所指涉的问题，原因就是因为我其实不大懂刚刚徐律师念那一段叫做国民党重要的党凡是重要党职人员一概不会参加，他漏了现任两个字啊，没有关系，就、啊、还有什么我说的是现任重要党职、哦、漏了现任两个字，好，那加个现任啊，然后说我要再问一遍，那李登辉现任吗？为什么马英九要出来批呢？是啊，这个就是我刚刚讲标准不一，但更重要的是什么？我觉得有没有加现任都没有关系，加了现就算加了现任好了，我觉得社会在要看的是，因为国民党是执政党，
社会要看的是国民党执政党对于这件事情的态度是什么。因为你加了现任跟不加现任，连战象征性很强，你说他叫两岸什么什么基金会的什么都不重要，因为连战过去他所象征的在国民党内所代表意义，他的儿子刚代表国民党选完台北市的市长，所以连战所谓的象征意义很强。连战象征意义不管他的名称叫做是不是荣誉主席，是不是前任的重要党职人员，或者是这个国民党已经是个卸任的这个国家的这个副元首，不管他是哪一个，连战所象征的意义就是对就国民党的色彩跟形象特别强烈。那国民党对这么强烈的一个连战，国民党的态度到底是什么？也就是说，如果连战坚持要去，你们真的觉得这个不妥，那难道就让他去吗？要不要跟阻止他一下，说你不适合去？或者甚至说啊，你去我们可能会有党会有什么样的处分。我觉得国民党要展现的是一个态度啦，也就是说如果你们也跟大家觉得一样，跟社会当中觉得一样，说是不妥的，那不妥的话没有人画一个，既然的杀人是不对，我们不会规范说啊，所以呢现在的中央党职工作人员杀人不对，那之前重要党职工作人员杀人是可不要紧啦，不想要紧，这不得力嘛，那不对就是不对，所以我们看一下，不可以去就是不可以去。刚刚可能新闻稿漏掉了这两个字了，对不对？一华应该这样子吧，应该说凡是现任重要党职人员一概不会参加嘛，应该是这样嘛。对，就接到邀请，目前我们应该是这样，都好。那我再看一下总统府讲的，总统府向连战喊话，他说登陆要坚持尊严，我政府不希望退役军方人士前往参加。啊，如果是同样标准，你凭什么叫退役的不要去呢？啊，退役啊，啊，所以啊。怪怪的，不过要让大家看一个新闻。其实国民党有党纪耶，我们每次上台都那就现役将领，现在是不是国民党的党员？好像很多都是嘛。对，连战也是党员呐。那我们看哈，宋楚瑜登陆喊卡，秦金生代打。那宋楚瑜当时是怎么讲的？哎，我们先看看宋楚瑜他当时的讲法。哎，我今天才宣布我要参选了啊！我今天才晓得我是有总统候选人。假如我能够站在。国际领导人这些元首和这些重要的这个贵宾当中，跟他们一起来共同纪念中国人七十年以前是用血肉来做我们的长城，嗯，是拿了大刀来跟日本的机关枪在不愿意做亡国炉在那边打的话，而是由蒋委员长我爸爸的那个长官那个时候一起来打，那个真正的领导人，这个领导人是跟罗斯福总统、丘吉尔首相一起共同来打败法西斯那个侵略者。哎，请问我去讲这个话，你觉得有丢掉我们中华民国政府在过去抗战时候的那个坚定和勇敢的气势吗？所以，但是我讲完这个话。你讲完这个，他还会邀请你吗？你认为我就看看会再邀请，我就看看他们的回应。就是宋，哎，施小姐，你现在是亲民党的舆情组的主任嘛？是的。哎，那宋楚瑜登陆喊卡，秦金生代打，有人说，吼、哦，宋楚瑜怕说无票会影响选票，所以老宋不去了，是这样吗？倒也不是这样子，因为事实上从刚刚主席他上这个节目接受采访的内容，大家可以很清楚看到说他当初为什么之前人家邀请他的时候，他曾经说哎，外在去，因为他去那边事实上还是要帮台湾发声。是，那基本上我们常常在讲说，今天我们面对历史应该要讲究真实。嗯，林肯也讲过啊，你可以再次欺骗所有人，你可以永远欺骗一部分人，可是你不可能永远欺骗所有的人。所以是不是今天去参加这个活动就代表说认同中共的史观、抗日史观这部分，我觉得本身它是有问题的啦。那不要说今天主席为什么不去改派秘书长去？那事实上从刚刚很多讨论里面，我们可以发现，今天在台湾里面不是只有宋楚瑜，不是只有亲民党受到了邀请，很多人都说民进党也受到邀请。我给大家看一下，哎，这个我们要公平的讲嘛，大家看一下哈、哦，绿营人士包括前民进党主席许信良、美丽岛电子报董事长吴子嘉以及民进党前立委郭正亮，哦，那当然最重要的是在许信良跟郭正亮，哦，
而你竟然又能受到邀请，所以郭正亮是不去了啦。哦，郭正亮不去了，那许信良不知道，我还不知道。不好意思，我现在要强调就是，陈如刚刚就是立法议员局长他讲的，就等于说今天国民党做了很多的处置。如果是这样的话，我觉得那个还比较像选举考量，因为你可能是担心影响选情，所以就拜托打给麦克。问题是，我讲白一点，如果今天去是不对的，不该去的话，那政府就干脆全部下令，你去就可能就是一个叛国行为，所有人通通不准去，而不是像我们刚刚讲的标准那么多，上面起码现任的不能去，以前的可以去。所以这个东西，我是觉得说，大家应该就是更平常心一点来看待这件事情。可是秦医生秘书长要去参加阅兵吗？这一部分我不确认，因为他们活动邀请，我们也用相同标准来都还没确认。他们活动是，那你要回去跟他们对秘书长讲，最好不要去、啊，因为他活动是系列型的活动，对。那我还要强调一点呢，就等于是说，当初宋楚瑜他会有这样的把握说，人家邀我我就去，是因为考量到你不是只有邀请台湾这边，也邀请了世界各国，所以他说他想要借由那样的场合表达我们的立场。我们的立场是什么？就是很简单，就是他刚刚说的整个抗日战争，他基本上他就是中华民族坚持民主自尊的一场战役。那事实上从头到尾就是由蒋中正蒋委员长所领导的，这个东西是毋庸置疑的。那为什么我们对他们有信心说，你即便去，你今天也不没有台湾南波民主撕掉我们的尊严，是因为他连在跟习近平会面的时候，他是唯一敢在习近平面前讲台湾意识的人，这一点我们是有把握的。民进党也有人会去，像许信良前主席，现在还是你们党员哦。对，所以蒋文清先和你讲着讲，啊，你民进党啊，给你民进党会不会也开骂？会不会？一定会的啦，我相信一定哈、哦。这个许信良前主席，我认为哦，他到最后会不会去？我觉得认为去的成分，你认为蔡英文主席会 去的成分去的成分不高啦，我认为去的成分不高啦。蔡英文主席不担心选情啊？我去的成分不大可能，因为我想你去的就代表两个意义，第一个。到底谁才是正统的领导者？那等于是共产党领导国民党的时候，那是他在打抗对日抗战呢。这个历史意义是这样哎。所以啊，我们看到了三党似乎都有问题。现在，所以我们从连战，因为连战他当过副总统嘛，他比他大嘛，所以从他讨论起，大家都会有问题。那现在接下来，搞个什么开罗宣言是毛泽东打的，大家越想越奇怪。休息一下再回到现场。我相信他自己心中自有一把尺啊，我相信这个连主席心中自有这个自有这个盘算了、啊。假如我能够站在国际领导人这些重要的这个贵宾当中，跟他们一起来共同纪念，你觉得有丢掉我们？大家注意看，风传媒的整个标题写的是什么？连战将出席北京大阅兵，注意哦，是大阅兵哦，会晤习近平，所以总统府强力劝阻，所以其实参加这个阅兵真的产生了一些很大的争议。那我们要从这里来问说，如果连战已说那我是过去的啊，我现在没有现任党职啊，所以我没有现任公职我可以去，那假如是这样子的话，那前总统李登辉他现在有什么职务吗？党政有什么职务吗？什么都没有。那为什么马总统出来批评李登辉批评的那么严厉呢？我们看看相关报道。李前总统立刻收回这句话，并且向国人郑重道歉。马总统怒了，重炮批评李前总统，因为李登辉接受日本杂志 Voice 访问，谈到了二战期间的台湾人身为日本人，为了祖国而战。七十年前，台湾与日本是同一个国家，既然是同一个国家，台湾对日抗战当然不是事实。一个做过12年中华民国总统，现在还享受总统卸任的礼遇的人，居然会说出这样出卖台湾、羞辱人民、跟作践自己的媚日言论，我感到非常的震惊、痛心与遗憾。卖国卖台的汉奸，那你还是赶快滚回啊你们日本的祖国吧。卸任总统、副总统礼遇条例来做修订。台湾没有对日抗战，国民党紧咬不放。李登辉拿连胜文败选板酸蓝营没脑筋。不过马总统可不这么想，前一天才投书美国华盛顿邮报，痛批钓鱼台非台湾领土是背叛行为。叫伊去问嘛，吼、哦，问美国好啦，钓鱼台是台湾的，恁都贴出来，吼、哦，国际法上
正义提出来，你有法度你派军队去遐提啊，对不对？二战时期，同盟国对抗轴心国，向日本宣战。为纪念抗战胜利70周年，中国大陆片商特别推出电影《开罗宣言》，史诗大片记载重要时机，但却杀出三巨头会议，应当做出一个决议，一个有利于中国人民和世界人民的决议。哎，人家《开罗宣言》明明是中美英三巨头，怎么出现毛泽东？还原真实历史照片，是中华民国国民政府主席蒋中正、前美国总统罗斯福和前英国首相丘吉尔。没想到电影里毛泽东居然成为一线主角，连马总统都看不下去。他们要拍那个开罗会议，居然毛泽东出现在开罗会议，实在是个大笑话，实在大笑话。虽然片名讲错了，但马总统连两次大笑话不屑写在脸上。陆剧《无极限》《开罗宣言》去讲恐毛，尽管片商回应，希望大家看完电影再做结论。但如此政治正确，不但混淆历史，更难得到大众共鸣，沦为国际大笑话。所以啊，我们看到《开罗宣言》，哎，怎么照片变成了毛泽东？记得《开罗宣言》，其实坐在丘吉尔旁边的是谁？蒋宋美龄。所以啊，大家想啊，蒋宋美龄跟着毛泽东去参加开罗会议。蒋宋美龄是蒋介石的老婆，哎，所以大家都在讲说，大家看这一段，这是今天苹果日报说国民党啊衰弊了，里面提到说，如果是老毛去开罗会议，那坐在边边的蒋宋美龄为什么在那里呢？宋女士是跟谁去的？莫非是陪伴毛泽东去的呢？两个人晚上还睡同一个房间。给他用句号，还不是用逗，还不是用问号，所以这是很明显的讽刺。他后面还有一段，再给大家看，中共不但吃了老蒋的豆腐，还占了国民党党母宋美龄的便宜，国民党理应拍案而起，冲怒法冲冠，哦，为党母。可是没有啊，只有说啊，笑话三个字。可是他批李前总统好用力哦，所以大家都在看，今天这个笑话怎么办？其实我们这个国中的课本都有了，好，蒋宋美龄就坐在这旁边了。是啊，好，因为蒋介石英文不好啊，这一个是美国总统，一个英国首相，所以他在旁边要做翻译，哈，这叫所谓后来开罗宣言。那中国开罗宣言上面弄了一个毛泽东在这里，虽然片子里面没有说啊是毛泽东去开这个会的，哈，那也是太离谱了。可是其实我觉得国民党真的要强硬一点。刚才马英九怎么说？叫李登辉收回这些话，并向国人道歉呢？我觉得做一个总统，他应该说叫连副总统给我回来，并向国人道歉，可不可以啊？不敢呐、啊！啊，你可以给我回来啊，并向国人道歉啊，去做这些事。其实我觉得国民党应该更强一点呐、啊。这个所谓对日抗战是国民党领导中华民国打赢的、欸，你打赢了这个胜利，结果别人在那边搞这个胜利，搞阅兵啊，你这个党一句话都不讲，至少马总统。你也去《华盛顿时报》写篇文章说这个战争是我们打赢的，你中国共产党不要偷过去。《华盛顿时报》是批评李登辉用的吗？对，那你去《华盛顿邮报》大一点讲嘛。不过其实那时候所谓哇世界四强，四强可没有毛泽东啊，四强是蒋介石啊。我的意思说，国民党这是你打赢的战争，这没有人会跟你争的，你为什么不讲话大声一点？哎，洪露，你是读美国研究所的？对啊。美国人的历史有没有提到开罗宣言这一部分啊？美国也有啊，这其实在这个二战是一个重要的事情。有是啊，它里面写的是毛泽东还是蒋介石？当然没有毛泽东嘛，哦，当然是蒋介石。我以为我台湾会不会改课纲乱改？那台湾课纲没有乱改啊，的确是蒋介石、啊。对啊，这个历史都有在那边，照片也都在那边呐、啊。我觉得这个问题我常常都在想哦，其实，在台湾这块土地上生长的人，其实何其不幸呐、啊！你说李登辉那个年代。他当然是亲情割让给日本，他那时候就是日本统治的国家嘛。那你如果说现在的我们外省籍的，我们一般讲的是外省老兵的，他们的历史，他们现在住在台湾，但是他们的历史是在中国大陆的历史，对不对？他们的记忆是那边。那我觉得我们应该包容每一个人的不一样的他的成长环境和历史背景，我觉得要去包容大每个人有不同的看法，这样台湾才有未来，台湾的下一代才会有一个正确的。我的看法不对，我是台湾很幸运，本来是战败国，后来又变成战胜国，变成世界四强之一，一个小岛变成世界四强、欸，哦，对、啊，联合国里面有否决权、欸，你这样讲太讽刺了吧？对，真的啊，对，但我的重点就是说，那这个东西我们应该有一套的标准。
比如说你说不能去，那你连战，我想连战你不管用什么基金会名义去的，那你凭什么基金会的董那么多，你怎么跟习近平见面？你不是因为国民党的大佬吗？你不是因为破冰之旅吗？那你这时候说是你私人身份，我跟你讲，全世界都不会相信啦。而且我觉得这一次啊，中共的阅兵啊，连美国、哦、都不派人哦，美国就是就近的大使参加而已哦。因为他这代表是什么意义？中国要在整个东南亚、整个亚洲扩张，然后他摆出这个阵势来。那我们台湾既然去参加阅兵，你是选择跟中国大陆站在一起，那飞弹来打台湾，我觉得这个非常非常严重。哎，易华，今天的这边《苹果日报》的这个社论，国民党衰毙了。哎，真的是提到蒋宋明的这一段，现在网络啊，大家都在讲，哎，吃我们蒋夫人的豆腐哦，大家很火哎，鬼巴都黑，你讲。这部分，所以我们今年不是很多就一系列的抗战七十周年的活动嘛，对历史能够更加了解啊。因为我相信，其实我们办这个活动，我们也邀了包括很多世界各国，不只是有没有是我们的邦交国，其实也都有邀请他们去参加一些活动。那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其实我觉得马总统，我其他你们批评我不敢讲了，但他在这方面，我觉得他是立场非常清楚。可是他只讲三个字哎、欸，所以包括没有，这是笑话，不会啊。开国宣是个电影哎、欸，要你要怎么样？它是一部电影啊，那你那去骂导演还是骂谁？拍案而起啊，这个苹果日报说要拍案而起、啊。他是一个电影，所以他都主动对个电影说你这根本就是扭曲历史啊，不这是不一样的。电影是不是中国的官方的问题在？我认为其实你们可以，他就是一部电影，你讲的。总统要对一部电影去干嘛？去投书吗？不需要吧？不，这个事关重要，就是说。因为事实上这个是有点他们内部的一个共产党的一个文宣呐、啊。据我知道，这部电影里面啊，并不是说毛泽东取代蒋介石去开罗宣言，而是他们故意在海报上面这样子鱼目混珠。那这个情况其实基本上来讲，或许总统府跟国民党当局要有一个更正式的一个举动，投书也不为过啊。你必须要有一个投书对一部电影啊，哎，它是一个开国宣言。我觉得93哈，中国在阅兵的时候，你应该写个文章说这个战争是谁领导的，可以他可以跟华盛顿邮报或者我们也可以来转达，但是我跟你说，今年其实已经看到七十周年，我们办的一系列活动都非常的清楚。还有要提到是，还是不一样。连战先去，他有说他会，我觉得是比较像培培说法，他也希望利用那个场合让大家知道历史是什么。可是当然，我要再说一次，阅兵我自己觉得不适合。但是呢，刚刚又讲到我觉得那个李登辉前总统，我觉得那不一样，因为他现在说的是说台湾台东。感觉该是日本人诶，但一样好不好？有啦，一共业绩，一共业绩，但那个时候一样，我爸爸妈妈，我们都台湾人嘛，也经历过那个时代。那个时候的确是日本籍，不过我没有，但我要讲，但台湾人没有觉得自己是日本人哦。来，我们现场这个大家都知道，我们现场台湾人没有觉得自己是日本人。诶，其实你是历史学的博士，你是历史学的博士了哈，所以我请教南博士哦。诶，这个包括这个。中国纵然说是一部电影在演开罗宣言，请问中国在抗战七十周年拍出这部电影，这部电影是私人拍的吗？民间的吗？还是官方的？大家都知道嘛，那这样子该不该出来讲一下话呢？其实大家都很认真的在这里期待国民党要硬一点啊。其实我觉得大家都比国民党还愤怒了、啊、叫你说这是对国民党最大的伤害嘛、哦、因为建军是国民党领导当时的国家去打仗的嘛，所以很多国民党包括黄埔军校包括这些革命先贤先烈都在这里牺牲嘛，结果人家中国北京受挂讲叫做共产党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干的，不是国民党干的。照理说这个时候国民党应该是要随便得了，照理说啦，他内容有这样子讲吗？你有看过这部电影吗？我没有关系啊，我看过我就不能这样评论。没有，我不是，我这个报纸这样写嘛。我的意思，我这样讲就是你们不用急，我没有要跟你辩论，这是你们的事情。我不跟你辩论这种啥？不是，你国民党的无意给问，依据事实来指控。我只是讲说，今天国报纸每一报都这样写，有没有看过不是重点啊，是我在评论报纸每一报说他们在篡改这个史实。我只评论这个。那面对这个事实，你们国民党没意见，那我们大家边啊，你吃米粉，大家你吃米粉，大家你化学化学化学，我无意见啦。
另被安诺都安诺，反正社会在公台湾的这个过去的历史这个发展过程里面，那么多畸形的事情，那么多民主的苦难，台湾人这么多的这些悲情，一路走过来，我们本来就不是一个一路平坦大道的国家或民主啦。那面对这个史实，今天站在一个认同中华民国、认同现在这个现状的立场上，其实大家都应该表示一点意见啦。但受伤最大的是国民党啊。但国民党大家只是期待一个，就是说国民党如果你觉得在史实认知上面，每次面对日本国民党的态度都是极为强烈，我们也尊重啊。为什么？因为国民党过去在领导八年抗战，日本盖当时是直接冲突的敌对嘛，所以很多老兵这些北北历史经验里面，他当然这些人是他杀父杀母的仇人，你叫他冷静的面对这些杀父杀母仇人，情何以堪呢？我们可以体会他。所以当做这些举动的时候，我们其实说实在话，虽然当时两岸是台湾是被归，因为一清朝战败台湾挂日本，台湾是日本队啊，所以台湾老一辈对我们祖父甚至曾祖父辈的那个时代里面，他们是当时是日本队，他们打了日本队跟中华队在打。可是问题是，同样的，台湾也有一群老兵北北到台湾来，但他们当时是中华队嘛，所以同样的，我们愿意以更包容的方式来面对这些人。那为什么马总统批李登辉批那么用力的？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如果今天作为一个国家元首，他应该是对等的，他同样照顾了两边人的情感。我觉得非常的对等啊，我要讲非常对等。如果说是这样，照大家这样说法，那我们今年就不会去办那么多七十周年的活动嘛。大家不是讲这个，大家是说你们就是要让大家知道史实是什么、啊。对，国民党对日本，那这不是就是一种国民党跟对日本跟对北京，如果说我们接受态度是不同的，这怎么会态度不同？我再说一次，如果今天我们都没有举办过任何的活动，台湾的立场来讲的话，哈，现在的危险是飞弹2000颗对准我们，日本一颗都没有。那现在的危险要先解决，还是解决70年前过去的危险？我不知道哈。不过从这里来讲，看到老宋派秦金生去了，那刚刚我提到阅兵的事情，整个回顾来看，再回到开罗宣言，我记得老宋也常常在讲开罗宣言，讲什么？老宋对开罗宣言这个中国篡改这个历史照片一改，然后把蒋宋美龄跟毛泽东一起去开会。这个苹果日报社论在讲说啊，两个人晚上有没有睡同一个房间啊？这个其实真的是听起来很火。老宋态度是什么？有关这部分，因为主席他今天并没有公开行程，那如果他明天有公开行程的话，我想他应该也会针对这件事情会有他的一个回应跟他的一个反应了。那我们从头基本上今天从节目开始一直到现在，我们会发现说所有的问题症结点很简单，就在所谓的标准要一致。尤其我们大家特别强调，就是今天历史是不容编造的，同样的族群也是不容挑拨的。我们讲李前总统的这件事情好了，这个新闻一出来是在上个礼拜四，然后当天呢刚好宋先生在开记者会，那就立刻有记者去问了宋先生你的反应是什么。当时宋主席他的反应很简单，因为我没有看到原文，所以我没有办法针对二手传播来做回应。那后来呢，整个李前总统接受访问的那个翻译文都出来了，好几家媒体都有播。我想如果认真去看过的人，我们实在没有办法去理解说为什么有些人要这么气急败坏的去批判一个老先生，他描述他自己的出身跟他那个时候的年代。那我必须要这么讲，在一个被殖民的岁月还有皇民化的过程里面，每个人对他自己亲身的出身跟他的体认可能是不尽相同的，但是那一段就是过去的历史。那有关于这样部分，他提到慰安妇事情都已经解决完，你认同吗？那是另外一件事情。那没关系，里面有提到、啊。我就说有关于，那你怎么会说有关于这部分？怎么会说大家觉得有什么很大家特别客观一点来看？我没有说没有大不了，可是那样气急败坏的态度，那我这么讲好了，我觉得慰安妇阿妈，我必须要提，当然必须要帮他们。慰安妇阿妈当然是，那是人权的问题嘛？对，那是人权的问题，那是人权的问题，所以。你还是应该要回应一下这样的问题。我还是要提醒一下国民党，就我来看，整个这样的批判的方式根本就是去年总统大选黄明说的延续。那这件事情难道国民党没有得到足够的教训吗？我们并没有这样子说哦。你认为这个如果黄明说延续可能会不会不利啊？当然是不利啊，
当然是不利。等一下，我们这次哪现在的人是不断的往前走的，延续啊，不是。但是抱歉，我还是要我们来看一下，我还是要挑战一下，因为我觉得我赞成说大家有不同的包容，但是回到历史，就大家说要有一致的标准嘛。里面提到慰安妇的事情，我觉得真的大家都认同吗？为什么大家都不说句话呢？我们看一下，就算是他对于慰安妇没有那么大的同情，其实也不是难道到达到同情，这是人权问题。不是，他那里面是讲说他是说里面他讲到日本人部分，他说当时他跟他的哥哥都是有从军嘛，然后他那个时候他们两个人以为他们是为祖国而战，就是这两句话。他并不是说那个时候所有的台湾人在那一段时间都认为台湾人是日本人，那一段谈话是这样。到目前为止我们看到全文，我的意思就是说再怎么样，难道他真的就是出卖台湾、羞辱人民、作践自己吗？这个是一个，这个是一个，他有提到说没有台湾人没有抗日的事实，不是他是台湾人是没，不是怎么会没有呢？对日抗战跟台湾人有，但台湾人也有人去打这个代表日本从军者吗？你们每一个人的历史的，你们每一个人的历史。的情报资料搜集不一样，这并不表示他本人是捏造历史的嘛。所以这件事情把他故意这样子膨胀成那么大的事，还去揪着人家蔡英文鼻子说你说句话，这不是选举操作，这是什么操作啊？需要这样子吗？你就针对一个李登辉，然后讲出一些史实就好了，还12个字嘞，还出卖台湾、羞辱人民、作践自己嘞，这12个字是非常严重的12个字哎。如果是这么严重的话，你就依法去处理他嘛。所以今天我们要挑战的是现在这个阅兵的问题，去参加阅兵是不是更严重？强烈的建议这个宋楚瑜主席的代表，你不可以参加阅兵。阅兵会有飞弹部队经过你面前，那个飞弹部队是对着台湾人的，对着你我的，我看你怎么处理。强烈建议蔡主席，你们仔细去看一下吧，你们民进党代表要不要去？我们用同样的，他是许金良代表的是民进党人，我告诉你，共产党要找人的时候，他当然有不同的代表性。哦、他把他当代表，有道理哦，这个倒是有道理。这个不，我跟你讲，你不能够这样自欺欺人，请蔡主席表达意见，许金良可不可以去哈？然后你们的秦金生要不要看阅兵？那连战。你要不要看阅兵？你看了阅兵回来，你就接受你看了阅兵之后，台湾人对你的一生的这个政治记录的唾弃，不过就这么简单。我让大家先看一下。你们民进党不能自外于这件事情啦，你不能把它当成自外处理了。这个老宋要宣布参选之前的新新闻，哈、哦，他之前的那一篇，他说习近平邀约宋楚瑜将出席中国大阅兵，强调是大阅兵，不是抗日纪念的，是强调大。那我用这一段话是讲说。把宋楚瑜换掉，他所邀请的人都是要去参加大阅兵的，显然是这样子嘛，他不会只有邀请宋楚瑜去阅兵，所以习近平显然也 是重点嘛，对，所以阅兵才是重点嘛，所以为什么朴槿惠去参加，韩国总统朴槿惠去参加这个抗日的纪念，因为他们跟日本也有世仇嘛，但是他不参加阅兵，所以为什么会这样子？所以徐老师，这看起来一个阅兵蛮有趣的，大阅兵才是重点。为什么要宣扬国威？要讲说这个战争是我领导胜利的，所以我是世界强国。所以我们前面为什么讲国民党立场要更坚定一点？因为这个战争是你们领导胜利的、啊，不管打得如何啦，不管大家评价怎样，至少当时是蒋介石跑去开罗弄这个开罗宣言的啊，对不对？第二个，本来日本要去啊。安倍本来要去啊，后来算不去了，因为大阅兵嘛。奥巴马是从头到尾都不去，欧盟没有一个领袖去，只有普丁会去。这个东亚找一个朴槿惠，啊，朴槿惠说我去一半，哦，我去你的庆祝仪式，可是我不去大阅兵。其实就是因为大阅兵太多争议。今天我觉得各政党一个立场，好，各政党自己要有一个立场，固定的立场。总统，我觉得马英九你应该对连战应该喊话，像你对这个。李登辉一样，我还是那句话，你应该叫连战怎样，立刻回来并向国人道歉。他没去啊，那就不要去啊。他没去怎么会？不是啊，我一说那你就叫他不要去啊。去连战是一定要去的，反正他儿子选输了，在台湾就是这样而已。去那边还有好多东西啊，
其实他是一定会去，顺便赏马英九一个去了，把他删除领域嘛。但是问题是说，我认为永明，我也认为其他政党的这个政治人物应该用同样的标准来看待。所以这个秦金生秘书长跟许新良主席，我是看着办的，我觉得不能放生他们啊。我觉得马英九这种，他应该就讲这是不可以去的。如果你这样子讲，我不相信，如果连战真的还这样下去，至少中华民国的总统，那你们会不会跟许信良讲说这是不可以？那你们民进党不能有态度吗？我认为，我想，我认为不管谁去都是不对，而且中共挑在哪一天举行大阅兵？9月3号，哎，台湾的九三军人，就我就要讲这个，是台湾的军人节，那天的所有的忠烈祠都还要去办秋祭耶，在台湾的军人来讲是一个多重要的日子。结果中国大陆特别挑在9月3号，那你这样子，我们台湾的不管任何人去，还得参加阅兵。最好像是9月3号受降是中华民国的何应钦将军受降的，记不记得？还记得。对啊，我们当时考试考过的。考过。那是中华民国。然后的这个什么全国军事委员会，辖下的何应钦将军受降的耶。所以佩佩小姐，我看你要回去跟你们秘书长讲哦，阅兵不要去哦，跟很多人反弹哦，要回去是的反映一下。嗯，哎，民进党要反映一下，齐章。我是个人，我只有一个态度，我坚决反对许清良去，坚决反对。好，就我的，你问我嘛，我在这里我清楚表达，哦，个人坚决反对许清良。你会在党内提出建议吗？如果我有机会，我当然要提，我就坚决，我公开在媒体上讲了，我还要再讲，还要再不公开在媒体讲啊。民进党一定会听到，哎，因为民进党也有舆情小组，亲民党也有舆情小组，国民党也有，会大家都会听到。所以徐老师，所以换句话讲，清新闻老早就这个中国大阅兵，这大阅兵三个字，大阅兵这个事哈，中国人计划很久。你知道他那个替身部上面踢了快半年了，他建了一个城哦，叫做阅兵村，把所有的军队什么的，而且不是只有中国军队上面替身部哦，各国中亚这些国家、俄罗斯全部都抓来，全部都找来。其实这是重点，所以这个事情台湾早就应该有立场，陆委会本来就早应该处理的，就到今天才处理吗？所以我们看到了在这里，那假如这个阅兵啊，现在三党都有问题了，然后大家都已经讲说阅兵不能去哦，那到底这三党最后谁会去参加阅兵？全民都在看，连战会不会参加阅兵？全民都在看的时候，我们要问，那这一个会不会影响选情？这是一个重点。那今天有个最新的民调出来，大家看一下，昨天是两岸政策协会的民调，今天是自由时报的民调，好，蔡英文 45.17， 宋楚瑜 15.99， 洪秀柱 12.73， 大家都在问，重点在这里，洪秀柱小三似乎确定了这个趋势，那他会不会继续往下走？有人说会不到10%，真的会这样吗？休息一下回来我们来告诉大家。美丽电话都有票，我都不相信啊，如果没有如果没票吗？执政的本身更加要约束自己，要争取和解，而不是去挑动对立。现任的总统是不需要再去把它扩大了，激化这个蓝绿的对立，对选情没有帮忙。几乎都一样，当然数字有一点点不一样，但是趋势似乎都是一样的。我们看个相关报道。结束花东下乡行，洪秀柱一早赶回中永和大本营，从这里出身选立委，也让朱栋姐大喊回娘家。刚刚我家是年纪过了，但是我一家因为当年的英国开始，我看到这个面头是哪个家，我看到都是老婆，我第一次跟你认识，拢想起来打道理。向基层取暖，但不分区立委当了两届，八年和地方感情早就疏远。对台湾伤害有多大？马总统盛怒我是可以理解，可是我的意思说，马总统，那你有办法处理他吗？连战就是非去不可，带着许立龙去，整整赏了马英九一个大耳光。这个选举怎么选下去啊？怎么去谈什么叫中华民国啊？我听说总统府又向连战喊话了，连战说一定要去，坚持要去的时候，又向连战喊话说登陆要坚持尊严，那也就是挡不住了嘛。那挡不住之后。其实去那边如果对两岸和平有帮助，干嘛要他坚持尊严？哦，那怕他没有尊严呐、啊。哦，啊，挡不住的时候只好这样子说，哎、欸，要坚持尊严。不过，柯文哲，啊，连战是用什么身份去啊？副总统吗？嗯，他应该是用呢过去跟着这个
大陆方面中国共产党交情良好的一位大佬吧，应该是国民党的人选应该比较重要，怎么可能会用这个？那当然了，那习近平的好朋友嘛，那其实哈、不是不是。这个你也不知道是，我当然知道你当然不知道习近平，就习近平的和平，当然呢，你们今天发了一个新闻稿了，但是这个，但是实质上面，习近平看中他，当然不是什么两岸和平基金会嘛，那当然还是过去2005年破冰之旅的连爷爷嘛。那这个到了大陆之后，他的这个被统战的效果是非常强的。那这一次为什么9月3号这么敏感？它有两个层次，一个层次就是说，共产党说这是一个反法西斯的胜利，他也不敢讲说共产党带领这个抗战胜利成功，但是他把抗战二次大战同盟国获胜的这样的一个荣光集中在天安门广场，那这个是一个层次。那事实上那个时候中华人民共和国根本就不存在，根本就没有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所以不知道他是用什么的立场来开这场会，而打赢这场胜仗的是中华民国当时的这个蒋介石这样的一个政府，而那个时候中国国民党的领导人也是蒋介石，这是第一个层次。第二个层次就是说这个阅兵你是不是能去参加，这个有着阅兵雄壮的军容的国家，它还有飞弹对准着台湾，对准着中华民国的国民，对准着所谓的两岸和平基金会所有的工作人员，对准着你的廉政家族，对准着你连胜文住的地方叫地堡。所以如果连战去参加阅兵，那他是认同这个壮大的军容将来可以攻击台湾，可以武器来侵略台湾吗？所以任何一个有一点点基本历史观跟理想跟国家认同，甚至于在敌我的分野上面有理性的公众人物都不应该去，不管他是哪一个政党，不管他是任何一个政党。那也因此有些领袖他是不参加阅兵的，对不对？那连战主席如果想用中华民国的代表身份去参加这个所谓的反法西斯的一个胜利，事实上这也是掠夺了同盟国家的中华民国蒋介石委员长时候的所有的中华民国同胞们付出他们的血泪身躯的一个荣光跟惨痛的一个战胜的成绩。那不管怎样，连战先生，你要去跟习近平见面，我也没意见。可是这个阅兵如果他出现在那里，就是认同中国大陆的飞弹可以随时攻击台湾，请连战先生说明白讲清楚。因此今天我也同意民进党的陈其迈委员早上有说，他说如果是这样的话，要不要删除连战的元首的礼遇，副元首所得到的这个礼遇，这件事情它不是一个价值上的问题，这是一个是非的问题。请问连战先生，你要去参加阅兵吗？你参加阅兵就是认同中国大陆的壮盛的飞弹部队是可以攻打台湾的，台湾人永远在他的武力的威胁之下。不过抗日是什么时候到什么时候啊？抗日是1937年到1945年，民国26年到民国34年嘛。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什么时候成立的？1949年。成立之前抗战都是他抗的，他成立之前还没有任何国家地位的时候，人家那个国家的这些会议，开罗会议会找他去参加吗？这倒是很奇怪了。不过大家看一下，受邀中国抗战胜利70周年庆，国民党画红线了。国民党画什么红线？国民党今天明确画出红线，凡是重要党职人员一概不会参加。那连战算不算重要党职？可能不算吧，不然他应该不能参加吧。不过后来他没有话比较小，说中常委不会去了。没有，我们说现任的。不过重要党连战这次是以两岸和平基金会董事长身份出席，至于另一位前主席吴伯雄，则确定不会出席。怎么能看一网 ？OK， 我们今天有先说明了。第一个就是呢，当然站在国民党的立场，第一个要说，
历史史实就是史实，刚刚其两位来宾也都说到了，在当时的对日抗战就是中华民国政府所主导的，所以这个是毋庸置疑哦，而且是历史它不能被挑战，所以这个我们就为什么今年也必须要在台湾这边有所谓的纪念抗战七十周年，在讲和平反侵略，我觉得这个呢都是因为要让大家知道，第一个当然是理念嘛，我们就要在世界要和平，再来呢要说的就是在整个过程之中就是中华民国政府所领导，第二个呢就是目前我们有确认党内就是比较重要的党职，但我有确认主席并没有受邀哈，那有一些中常委是的确有受邀，但我们有去确认过他们本来就都不会出席，那这个是我们又在说明地方。那再来呢我再提一下关于郝柏村的部分，这个我觉得是一个误会啦，因为事实上他根本没有受邀啊，他没有受邀、哎、然后哦再这样我必须说啦，这个某报哦我觉得真的是我觉得又是未查证啊，因为第一个这个新闻出来是在风传媒，风传媒就是说党政高层没有说马、欸、但到了自由时报的标题就变马震怒，哇我真的就不知道这个又是马震怒，又从他这又从哪儿来的一个标题啊，那是谁到底谁震怒，那么现在郝龙斌党政高层，我要跟马不算的话是郝柏村根本就没有受邀，请问一下当然就没受邀哪来的出席的，不是让党政高层震怒的话，我要政的高层是谁，对，但是我想这个新闻第一个就是这个新闻本身风传媒的有问题，风传媒的那个标题是马政府哎、欸，是马英九盛怒要求陆委会阻止、欸、阻止是他是要求陆委会阻止、啊、但不是叫马不是叫做马震怒，马英九盛怒要求陆委会阻止，对，是说来来我们看一下风传媒的标题，标题不一样嘛，你跟我说嘛，不一样嘛。这是风传媒的标题，这是扭曲了。风传媒的标题是说，等一下，我让风传媒给大家看一下哈。风传媒的标题是说，总统府强力劝阻，哦，这是风传媒的标题，这个也是风传媒的标题哈。风传媒哈，我们是全部印下来的。马英九盛怒，所以还是风传媒出来的哈。所以马英九盛怒是风传媒出来，不是说不是叫马震怒呛，还要不要选立委嘛？哦、这是另外一篇哦，这一篇哦，那内容都一样，就这一句标题，这从哪里来的？还要不要选立委？这个那党政高层是谁？那党政高层是谁？那我先讲，如果不是马的话，就是根本没有这件事。让我要说，郝龙斌就有说，抱歉，郝柏村办公室自己都发声明了。根本没有受邀啊，没受邀怎么可能有要去呀、啊？那所以我觉得这根本就是又是要造谣抹黑了、啊。刘英华，你不能这样讲，因为不能说这样讲啊。九点十点，昨天晚上风传媒，你知道这个消息是？但是这个消息是 ET Today 先出来说连战要去。那这则消息出来的时候呢，我还记得我自己，因为我看到这个独家消息之后，我自己有蛮愤怒的，就写了一个脸书。对，你现在讲是连战、啊，这个是第一个部分，那个是 ET Today 的独家。那在大概十五分钟之内，风传媒就有这个独家。那这个独家消息，我刚才这个东西就是说，它出来的时候呢，那个时候还没有到十点半钟。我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你们大家对于这种消息这么的感受强烈的话，那我一直到十二点没有看到郝前院长办公室或是郝龙斌副主席办公室对于风传媒这则消息有否认，你知道我的意思吗？就是说他一个晚上都没否认，然后今天早上我不是我的意思就是说，你们不能够一直说这叫做造谣，而是说风传媒已经在风传媒上搞了到今天大清早了，那大家都转述了之后你出来否认，那我只能说那这个是风传媒的报道，然后被自由时报引用之后，那郝前院长办公室可能反应慢了一点，也或者你可以批评说风传媒在半夜山根没有查证，可是一华这个不是造谣啊，确有其事啊，怎么会确有其事呢？确有其事就说郝柏村就没有受邀，我的意思是确有其事是风传媒，不清楚风传媒有这个报道，对，你们没有否认吗？我只以国民党的部分有关的部分来讲，马总统对这个事情，比如说连战，对，他的确有立场没有错，对，对于台湾的，对，这他是有立场没有错，我想这个但是没有去针对谁啦，应该是很清楚的，那对，就没有去针对谁嘛，这个你们国民党的新闻稿里面有提到一段话，他说
凡是重要党职人员一概不会参加。连战现在不算重要党职人员吗？他是前主席，可是他是前副总统。但是我先讲的，他不是，我抱歉，我们现在已经没有荣誉主席，所以麻烦你。不是，那他是按照制度，前副总统的身份会因为这样改变就没有的吗？我要说，再来有一点是，但是我必须说了，是属于个人看法了。就但我相信很多也是这样的看法，就是说这也不一定是针对特定人。以现在状况，的确，我觉得刚刚寇姐有一点说法，我是非常。包括这也是我的看法了。我觉得台湾任何一个民众，任何一个，我觉得都不应该去参加阅兵。嗯，因为阅兵的确是一个，对，是一个军力的展现。但是我们跟大陆对岸啊，其实还没有完全的解。您是觉得在这部分还有对抗吗？当然还是有啊，因为这非战之国门啊，所以我必须说，从我个人，我也认为。不管是谁，我都觉得不适合去参加这个阅兵。好，那所以呢，这个最后我们，但是我们自己党里面的部分，我们已经说，我们自己目前重要成员都不会，都没有人会去参加。连战先生不算重要成员。然后，但是我要先说的是，他本身这个连战先生是用两岸和平基金会名义去。然后，抱歉，我还要再讲一个，他认为是一个国际场合，我们有去问，他认为是希望能够去宣扬和平跟反对侵略的这样一个理念，可是。当然啦，我觉得今天这个部分，回过头来讲，我还是觉得在阅兵这个部分，我个人觉得是不适宜。可是，待会再说，因为接着我一个，我还在讲。但是，我如果从张荣恭的发言里面，其实看到他并没有去否定那个史实部分，因为他昨天张荣恭有讲嘛。说连战去，他要让大家知道这是国民党所领导的抗日，那你们所以他有说了，对不起，因为他其实对他有讲，我还有，我其实不是要批评，所以他并没有扭曲那个事实。那至少国民党可以跟连战讲说，那你阅兵那块不要去，可不可以？好，第二个，我等一下阅兵会不会去？我先问一下，我不清楚，我不清楚。我认为你是国民党的主席，不是前主席，我就说他不一会儿，第二个是代表国民党，他最是代表国民党去嘛？他怎么可能不代表国民党？他当然不是代表国民党啊！脱兵之旅的那个伟大的爷爷，我来请教一下国民党，这同学又来了，你们不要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啊？这个不要，你们不要粉饰太平，这件事情的实质效果，他就是国民党的现在的两岸和平基金，我来请教一下局长，局长。这个国民党的声明是这样，他说凡是重要党职人员一概不会参加哦。那他们的现在定位是说连战不是重要党职人员，因为他已经过去了，对啊，是啊，卸任了嘛，已经卸任了，所以就不在其内。奇怪，那李前总统也卸任呢？啊，李前总统卸任那么久了，为什么讲个什么抗日台湾没有参加？马英九亲自出来批耶，批说作践自己耶，出卖台湾耶。哇，讲得那么难听，啊、奇怪，他连战也是过去的啊，一样对两个过去的啊，为什么这个过去跟那个过去就不太一样？为什么？就是标准不一所产生的后遗症啊。国民党立法院党团说要修法，针对李前总统的发言，国民党党团不认同，所以他们要修一个法，修一个法就是说这种类似有卖国行为的总统、副总统的礼遇应该取消。那当时媒体来问我，我是反对的啦。我其实就已经替国民党想好了，我说如果这个法案通过，以后很多人会来出来指控马英九卖台，指控谁又卖国，你看连战差一点给我说中，你看刚好当时还好我有这样主张，否则你看现在这样人家就会讲说啊，大家都讲阅兵的这种，包括国民党在内都觉得这是不妥的，因为他武装还对准我们嘛，你去看一个对准我们的飞弹，这是非常奇怪，我想社会的无论是就道理就情感都不能够认同。那如果这个法案过了，那这时候人家出来，假设有人就去检举说这个连战叫卖国，那这个怎么办呢？所以我是觉得民主法治国家不要用这种方式去处理的。这个律师坐在那里主持啊，哈，我们民主法治行为犯是啥？我做什么行为？这样子，你思想啊等等这些问题，你不要想指控这个叫卖不卖国，这第一个。第二个。今天所指涉的问题，原因就是因为我其实不大懂刚刚徐律师念那一段叫做国民党重要的党凡是重要党职人员一概不会参加，他漏了现任两个字啊，没有关系，还有什么我说的是现任重要党职、漏了现任两个字，好，那加个现任啊，然后说我要再问一遍，那李登辉现任吗？为什么马英九要出来批呢？是啊，这个就是我刚刚讲标准不一，但更重要的是什么？我觉得有没有加现任都没有关系，加了现就算加了现任好了，我觉得社会在要看的是，因为国民党是执政党，
社会要看的是国民党执政党对于这件事情的态度是什么。因为你加了现任跟不加现任，连战象征性很强，你说他叫两岸什么什么基金会的什么都不重要，因为连战过去他所象征的在国民党内所代表意义，他的儿子刚代表国民党选完台北市的市长，所以连战所谓的象征意义很强。连战相当于不管他的名称叫做是不是荣誉主席，是不是前任的重要党职人员，或者是这个国民党已经是个卸任的这个国家的这个副元首，不管他是哪一个，连战所象征的意义就是对就国民党的色彩跟形象特别强烈。那国民党对这样这么强烈的一个连战，国民党的态度到底是什么？也就是说，如果连战坚持要去，你们真的觉得这个不妥，那难道就让他去吗？要不要跟阻止他一下，说你不适合去，或者甚至说啊你去我们可能会有党会有什么样的处分。我觉得国民党要展现的是一个态度啦，也就是说如果你们也跟大家觉得一样，跟社会当中觉得一样，说是不妥的，那不妥的话没有人画一个，既然的杀人是不对，我们不会规范说啊，所以呢现在的中央党职工人杀人不对，那之前重要党职工作人员杀人是可不要紧啦，不先要紧，这不得力嘛，那不对就是不对，所以我们看一下，不可以去就是不可以去。刚刚可能新闻稿漏掉了这两个字了哈，对不对？一环应该这样子吧，应该说凡是现任重要党职人员一概不会参加嘛，应该是这样嘛。对，就接到邀请，目前我们应该是这样，是都好。那我再看一下总统府讲的，总统府向连战喊话，还说登陆要坚持尊严，我政府不希望退役军方人士前往参加。啊，如果是同样标准，你凭什么叫退役的不要去呢？啊，退役啊，啊，所以啊。怪怪的，不过要让大家看一个新闻。其实国民党有党纪耶，我们每次上台都有、那就县立将领现在是不是国民党的党员？好像很多都是嘛。对，连战也是党员呐、啊。那我们看哈、哦，宋楚瑜登陆喊卡，秦金生代打。那宋楚瑜当时是怎么讲的？哎，我们先看看宋楚瑜他当时的讲法。哎，我今天才宣布我要参选了啊！哦，我今天才晓得我是有总统候选人。假如我能够站在。国际领导人这些元首和这些重要的这个贵宾当中，跟他们一起来共同纪念中国人七十年以前是用血肉来做我们的长城，是拿了大刀来跟日本的机关枪在不愿意做亡国奴在那边打的话，而是由蒋委员长我爸爸的那个长官那个时候一起来打，那个真正的领导人，这个领导人是跟罗斯福总统、丘吉尔首相一起共同来打败法西斯那个侵略者。哎，请问我去讲这个话，你觉得有丢掉我们中华民国政府在过去抗战时候的那个坚定和勇敢的气势吗？所以他如果不取消。你讲完这个，他还会邀请你吗？你认为我就看看会不会再邀请？我就看看，他们的回应。哎，施小姐，你现在是亲民党的舆情组的主任嘛？是的。哎，那宋楚瑜登陆喊卡，秦金生代打，有人说，吼、哦，宋楚瑜惊讲无票会影响选票，所以老上也不去了，是这样吗？倒也不是这样子，因为事实上从刚刚主席他上这个节目接受采访的内容，大家可以很清楚看到说他当初为什么之前人家邀请他的时候，他曾经说哎外在去，因为他去那边事实上还是要帮台湾发声。是，那基本上我们常常在讲说，今天我们面对历史，其实在这个二战是一个重要的事情。有是啊，那里面写的是毛泽东还是蒋介石？当然没有毛泽东嘛，哦，当然是蒋介石。我以为我台湾会不会改课纲乱改？那台湾课纲没有乱改啊，的确是蒋介石、啊。对啊。这个历史都有在那边，照片也都在那边啦。我觉得这个问题我常常都在想哦，其实在台湾这块土地上生长的人其实何其不幸啦。你说李登辉那个年代，他当然是亲情割让给日本，他那时候就是日本统治的国家嘛。那你如果说现在的我们外省籍的，我们一般讲的是外省老兵的，他们的历史，他们现在住在台湾，但是他们的历史是在中国大陆的历史，对不对？他们的记忆是那边，那我觉得我们应该包容每一个人的不一样的他的成长环境和历史背景，我觉得要去包容大每个人有不同的看法，这样台湾才有未来，台湾的下一代才会有一个正确的。我的看法不对，我觉得台湾很幸运，本来是战败国，后来又变成战胜国，变成世界四强之一，一个小岛变成世界四强，哎、欸。
啊，对啊，联合国里面有否决权呢、欸。你这样讲太讽刺了吧？对，真的啊。但我的重点就是说，那这个东西我们应该有一套的标准。比如说你说不能去那里连战，我想连战你不管你用什么基金会名义去的，那你凭什么基金会的懂那么多，你怎么跟习近平见面？你不是因为国民党的大佬吗？你不是因为破冰之旅吗？那你这时候说是你私人身份，我跟你讲全世界都不会相信啦。而且我觉得这一次啊，中共的阅兵啊，连美国、哦、都不派人哦，美国就是就近的大使参加而已哦。因为他这代表是什么意义？中国要在整个东南亚整个亚洲扩张，然后他摆出这个阵势来，那我们台湾既然去参加阅兵，你是选择跟中国大陆站在一起，那飞弹来打台湾，我觉得这个非常非常严重。哎，义华，今天的这边苹果日报的这个社论，国民党衰毙了，哎，真的是提到蒋宋明的这一段，现在网络啊大家都在讲，哎，吃我们蒋夫人的豆腐，哦，大家很火，哎，鬼巴都黑，你讲这部分，所以我们今年不是很多就一系列的抗战七十周年的活动嘛，对历史能够更加了解啊。因为我相信，其实我们办这个活动，我们也邀了包括很多世界各国，不只是有没有是我们的邦交国，其实也都有邀请他们去参加一些活动。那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其实我觉得马总统，我其他你们批评我不敢讲了，但他在这方面，我觉得他是立场非常清楚。可是他只讲三个字哎、欸，所以包括没有，这是笑话，不会啊。开国宣是一个电影哎、欸，要你要怎么样？它是一部电影啊，那你那去骂导演还是骂谁？拍案而起啊，这个苹果日报说要拍案而起、啊。他是一个电影，所以他都主动对个电影说你这根本就是扭曲历史啊，不是不一样。中国的电影是不是中国的官方的问题？我认为你们可以，他就是一部电影，你讲的。总统要对一部电影去干嘛？去投书吗？不需要吧？不，这个事关重要，就是说，因为事实上这个是有点他们内部的一个共产党的一个文宣呐、啊。据我知道，这部电影里面啊，并不是说毛泽东取代蒋介石去开罗宣言，而是他们故意在海报上面这样子鱼目混珠。那这个情况，其实基本上来讲，或许总统府跟国民党当局要有一个更正式的一个举动，投书也不为过啊。你必须要有一个投书对一部电影啊，哎，它是一个开国宣言。我觉得九三哈，中国在阅兵的时候，你应该写个文章，说这个战争是谁领导的，讲清楚一点。他可以跟《华盛顿邮报》或者我们也可以来转达。但是我已经说，今年其实已经看到七十周年，我们办一系列活动都非常的清楚。还有要提到是，还是。不一样，连战先去，他有说他会，我觉得是比较像培培说法，他也希望利用那个场合让大家知道历史是什么。可是当然，我要再说一次，阅兵我自己觉得不适合。但是呢，刚刚又讲到我觉得那个李登辉前总统，我觉得那不一样，因为他现在说的是说台湾台东感觉该是日本人的。一样恐怖啦，一样业绩，一样业绩。但那个时候一样，我爸爸妈妈，我们都台湾人嘛，也经历过那个时代。那个时候的确是日本籍，不过我没有，但我要讲，但台湾人没有觉得自己是日本人哦。来，我们现场这个大家都知道，台湾人没有觉得自己是日本人。哎，其实你是历史学的博士，你是历史学的博士了哈，所以我请教南博士哦。哎，这个包括这个中国纵然说是一部电影在演开罗宣言，请问？中国在抗战七十周年拍出这部电影，这部电影是私人拍的吗？民间的吗？还是官方的？大家都知道嘛。那这样子该不该出来讲一下话呢？其实大家都很认真的在这里期待国民党要硬一点啊。其实我觉得大家都比国民党还愤怒了。叫你讲，这是对国民党上大的伤害嘛？哈，因为战争是国民党领导。当时的国家去打仗的嘛，所以很多国民党包括黄埔军校包括这些革命先贤先烈都在这里牺牲嘛，结果人家中国北京修挂讲叫这些共产党是中华人民国共和国干的，不是国民党干的。照理说这个时候国民党应该是要随便倒了，照理说啦，那内容有这样子讲吗？你有看过这部电影吗？我没有关系啊，我看过，我就不能这样评论。没有，我不是，我这个报纸这样写嘛。我的意思，我这样讲就是你们不用急，我没有要跟你辩论，这是你们的事情。我不跟你辩论这种啥？不是，但是你国民党不一定要依据事实来指控吗？我只是讲说，今天国报纸每一报都这样写，有没有看过不是重点啊，是我在评论报纸每一报说他们在篡改这个史实。
我只评论这个。那面对这个事实，你们国民党没意见，那我们大家边啊，你哋食米粉，大家你哋食米粉，大家你话啥就话啥，我无意见啦。你要安怎就安怎，反正社会在公台湾的这个过去的历史这个发展过程里面，那么多畸形的事情，那么多民主的苦难，台湾人这么多的这些悲情，一路走过来，我们本来就不是一个一路平坦大道的国家或民主啦。那面对这个史实，今天站在一个认同中华民国、认同现在这个现状的立场上，其实大家都应该表示一点意见啦。但受伤最大的是国民党啊。但国民党大家只是期待一个，就是说国民党如果你觉得在史实认知上面，每次面对日本国民党的态度都是极为强烈，我们也尊重啊。为什么？因为国民党过去在领导八年抗战，日本盖当时是直接冲突的敌对嘛，所以很多老兵这些北北历史经验里面，他当然这些人是他杀父杀母的仇人，你叫他冷静的面对这些杀父杀母仇人，情何以堪呢？我们可以体会他。所以当做这些举动的时候，我们其实说实在话，虽然当时两岸是台湾是被归，因为一清朝战败台湾挂日本，台湾是日本队啊，所以台湾老一辈对我们祖父甚至曾祖父辈的那个时代里面，他们是当时是日本队，他们打了日本队跟中华队在打。可是问题是，同样的，台湾也有一群老兵伯伯到台湾来，但他们当时是中华队嘛，所以同样的，我们愿意以更包容的方式来面对这些人。那为什么马总统批李登辉批那么用力呢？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如果今天作为一个国家元首，他应该是对等的，他同样照顾了两边人的情感。我觉得非常的对等啊，我要讲非常对等。如果说是这样，照大家这样说法，那我们今年就不会去办那么多七十周年的活动嘛。是啊，大家不是讲这个，大家是说你们就是要让大家知道史实是什么、啊。对，国民党对日本，那这不是就是国民党跟对日本跟对北京，如果说我们接受态度是不同的，这怎么会态度不同？我再说一次，如果今天我们都没有举办过任何的活动，台湾的立场来讲的话，哈，现在的危险是飞弹2000颗对准我们，日本一颗都没有。那现在的危险要先解决，还是解决70年前过去的危险？我不知道哈。不过从这里来讲，看到老宋派秦金生去了，那刚刚我提到阅兵的事情，整个回顾来看，再回到开罗宣言，我记得老宋也常常在讲开罗宣言，讲什么？老宋对开罗宣言这个中国篡改这个历史照片一改，然后把蒋宋美龄跟毛泽东一起去开会。这个苹果日报社论在讲说啊，两个人晚上有没有睡同一个房间啊？这个其实真的是听起来很火。老宋态度是什么？有关这部分，因为主席他今天并没有公开行程，那如果他明天有公开行程的话，我想他应该也会针对这件事情会有他的一个回应跟他的一个反应了。那我们从头基本上今天从节目开始一直到现在，我们会发现说所有的问题症结点很简单，就在所谓的标准要一致。尤其我们大家特别强调，就是今天历史是不容编造的，同样的族群也是不容挑拨的。我们讲李前总统的这件事情好了，这个新闻一出来是在上个礼拜四，然后当天呢刚好宋先在开记者会，那就立刻有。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徐国勇律师，欢迎收看今天的前进新台湾。抗日的议题再次的发烧，而且起了争议。那这次的争议是什么？上次的争议是我们的前总统李登辉，这一次是我们的前副总统连战。连战和一些退役的将领要参加中国的抗日阅兵，连战并且将和习近平来见面，那等同是为中国的抗日的这个史观来背书。那总统府马英九马总统强力的劝阻说不要去啦，不要出席啦，不过连战坚持要去。那连战如果要去，我们要问他是用什么身份去呢？还有马英九他很生气的阻止说不要去的时候，甚至于听说他还呛郝柏村说：“林健呢？你儿子郝龙斌在基隆要选举，你还要不要选立委啊？”这个郝龙斌要选立委，他爸爸要去中国，所以郝柏村立即澄清说：“我不会去，而且是加了两个字叫绝对不会去。”不过会不会稍微晚了一点，已经影响了郝龙斌的选情呢？看到宋楚瑜本来说要去，不过听说现在是派秦金生去，那老宋为何他又不去了呢？我们他听到了马英九不是曾经骂过我们的前总统李登辉，说了什么？出卖台湾，羞辱人民，作践自己。不过这三句话
出卖台湾、羞辱人民、作践自己的这种状况，那他应不应该也对其他的人讲一讲呢？那为什么要这样子呢？我们再看马英九，他告洋状，马英九呛什么？他呛说啊，你李登辉讲的这些话好像背主啊等等这些的时候，李登辉也回呛了，他说马英九，你去问一问美国人钓鱼台是谁的，好，马英九，你如果有办法派军队去把它拿回来嘛。所以我们看到了这些的时候，要问的是这一段话，还有马英九在批评李登辉的这些话应不应该用在中国身上，因为中国现在篡改的开罗宣言的这个照片变成了毛泽东，还有呢罗斯福跟丘吉尔三个人出席，旁边是谁？旁边坐了蒋宋美龄。哎，奇怪，毛泽东出席，蒋宋美龄作陪啊。所以今天的媒体就讽刺说啊，他们两个人有没有睡同一个房间啊？当然这是讽刺，这个讽刺也就是中国在羞辱我们的蒋总统。在这个时候，马英九你为什么不敢重炮来批一下中国呢？你应该批中国，批毛泽东，说你出卖老蒋，你羞辱了蒋宋美龄，你作践了中国人自己，为什么不敢批呢？我们又看到了连战还有退将的出席中国阅兵，到底对选战将有怎么样的影响？大家都在观察的时候，今天有个最新的民调出来了，这个民调是自由时报做的，蔡英文 45.17%， 宋楚瑜 15.99%， 等于是 16%， 那洪秀柱剩下 12.73%， 将近 13%。 那蔡英文的领先，洪秀柱他的小三，整个趋势似乎越来越稳定，宋楚瑜则变成老二，不过宋楚瑜用老二之姿要向蔡英文来挑战，所以宋楚瑜今天也前往了军工教联盟，继续在拔国民党的庄。军工教联盟应该是挺国民党的吧，那现在又去拔庄了。啊，蓝营呛宋楚瑜说，你挖的庄脚，你拔的庄，大部分都是挖到烂泥巴，这样子讲会不会对这些人有点不尊重呢？而这个时候看到了绿军蔡英文继续的在顾庄，继续的在拔庄，他拔谁的庄？拔国民党的庄。所以现在国民党要如何因应呢？找人找钱来因应吗？找人，听说马英九要让步了，让什么步呢？有条件的让王金平来续任不分区，不过条件是要把不参选的人，譬如张家俊啊、郑如芬啊这些人找回来，不过这样能止血吗？啊，找钱，什么叫找钱？国民党他说我党产已经处理完毕了，不过媒体说他们是落袋为安，所以会不会是卖地卖中广的大楼筹钱来选举呢？找钱找人，对宋楚瑜的挖角就能够止血吗？还有林卓水说民进党的立委上看64席，真的吗？民进党会不会骄兵必败呢？民进党国会到底能不能过半呢？今天的分析锁定我们今天的前进新台湾。现在我来介绍我们今天的来宾，第一位是我们东吴大学政治系的教授，我们的徐永明徐老师。徐老师你好。主持人大家好。还有我们前台北市议员，我们前台北市的教育局长，我们国民党的文传会我们的主委林奕华。奕华你好。嗨，律师好，还有各位观众好，大家好。来，我们资深媒体周玉蔻蔻蔻姐你好。大家好。来，再来我们亲民党文宣舆情组的组长，我们的石培培。石小姐你好。大家好。再来我们民进党的台北市市议员新北市市议员张宏禄。宏禄你好。大家好，大家好。哎，等一下立法院蔡其昌也会加入讨论。我们先来看一下连战要去中国到底会引起怎么样的效应呢？看个相关报道。国民党前荣誉主席连战确定参加中共93大阅兵，却没告知党中央与总统府。因为他是个人身份嘛，而且退休也有一段时候了，他的行程倒没有，据我所知倒没有说一跟各方面有所，我相信会有跟习近平会面的机会。两岸目前还在争谁才是抗战正统，连战此行被说形同帮大陆背书，总统府陆委会纷纷发表声明呼吁重视社会观感，就连在野党也认为此行不适合。我们到底要的是两岸的和平还是两岸的冲突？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政治上的意义我相信是正面的。会跟他提到说这个洪福院的他的两岸政策，连主席不代表洪福院的，所以他不会去为任何人提他对这个选情的一些看法。澄清不会帮总统参选人洪秀柱传话，同样是总统参选人的宋楚瑜则传出登陆生变，由党秘书长秦金生代表前往。2016大选前来场联席会，政治意味浓厚，更不免让人怀疑马英九政府，尤其是国民党啊，对于就是说中国现在对于93的纪念，它所彰显的对历史的诠释的立场上的不同，我想国民党自己要去处理一下。两岸对抗战历史诠释的歧义，就看马政府怎么圆场。蔡英文隔岸观火，选举都快到了，马政府该处理的事情还真多。来，我们看一下第三次的联席会将要登场了。好，连战会去会见习近平，会见习近平是干什么的？因为去参加了
延续三队9月1要登场谈抗战，要去参加中国的阅兵。我在这里我们看到了这个消息是风传媒最早传出来的，连战要出席北京的大阅兵会晤习近平，可是总统府强力劝阻。在这里呢，不但连战要去，还有很多退将也要去，包括郝龙、郝柏村、许立荣都会受邀，都会去。马英九听说盛怒，很生气，要求陆委会阻止。那在这里来讲，我们要看到，让大家来看。那现在郝柏村讲话了，郝柏村说：“我绝对不会出席，原因是什么？因为马英九震怒，马英九震怒，呛郝柏村说：‘你儿子郝龙斌还要不要选立委？’哇，这里面好复杂，到底怎么一回事？”那许立农会不会去？我不知道。郝柏村是真的不想去呢，还是因为他儿子要选举，哦，所以他非得，你知道吗？胆想去的。啊，许立农呢？那连战是确定要去哦。你看张荣公刚才说法，我觉得连战现在是赏了马总统一个大耳光啊。那为什么不能去？因为台湾也在庆祝抗战胜利70周年呢。为了这样，还把这个什么汉光演习的一些预算移过来。也就是说，当中华民国政府想要跟中华人民国政府，就是北京政府在争这个所谓谁是抗日抗战的这个正统的时候，徐律师，按连战过去不是打马英九一个耳光吗？连战过去不是去证明说啊，这个正统果然是在中国。其实这个好笑就在这里。你刚才讲开罗宣言，对不对？我们小时候都读过开罗宣言是哪三个人？蒋介石、罗斯福、丘吉尔。谈什么亚洲情势？他们三个谈完之后，这两个呢再去德黑兰见谁？哦，见斯大林。结果中国拍个片子怎样？这个蒋介石不想见了，只有什么毛泽东。很多人想说毛泽东坐在这里吗？跟他们俩开这个会吗？毛泽东那时候不知道躲在不知道哪个什么山洞里面做打游击。现在历史被讲成是毛泽东领导中国对日抗战胜利。我一说这些东西都可以改，那如果在台湾也承认这个事实，如果连战去世是代表承认这个正统，其实那什么叫保卫中华民国？哎，中华民国不见了，我们中华民国的副总统跑去那边承认这个现实，虽然讲两岸和平了，其实那柯文哲也过去啊，那柯文哲有需要去参加这个阅兵吗？哎，阅兵的时候不只是庆祝这个什么九三胜利而已啊，大阅兵呢，所有瞄向台湾的飞弹全部都让你看看最新的，哦，听说80%都是最新的武器，不论是在东海或是南海的。我的意思说，当台湾这些所谓退将、这些所谓前任的副总统跑去那边的时候，我觉得国民党还需要花时间去骂李登辉说啊，你觉得你自己是日本人吗？这个东西对台湾的影响，对应该要讲究真实。嗯，林肯也讲过啊，你可以暂时欺骗所有人，你可以永远欺骗一部分人，可是你不可能永远欺骗所有的人。所以是不是今天去参加这个活动就代表说认同中共的史观、抗日史观这部分，我觉得本身它是有问题的啦。那不要说今天主席为什么不去改派秘书长去，那事实上从刚刚很多讨论里面我们可以发现，今天在台湾里面不是只有宋楚瑜，不是只有亲民党受到了邀请，很多人都说民进党也受到邀请。我给大家看一下，哎，这个我们要公平的讲了，大家看一下哈，绿营人士包括前民进党主席许信良、美丽岛电子报董事长吴子嘉，以及民进党前立委郭正亮。哦，那当然最重要的是在许信良跟郭正亮。哦，哎，民进党有人受到邀请，所以郭正亮是不去了啦。哦，郭正亮不去了，那许信良不知道哦，还不知道。不好意思，我现在要强调就是，陈如刚刚就是立法议员局长他讲的，就等于说今天国民党做了很多的处置。如果是这样的话，我觉得那个还比较像选举考量，因为你可能是担心影响选情，所以就拜托打给麦克。问题是，我讲白一点，如果今天去是不对的，不该去的话，那政府就干脆全部下令。你去就可能就是一个叛国行为，所有人通通不准去，而不是像我们刚刚讲的标准那么多，上面起码现任的不能去，以前的可以去。所以这个东西我是觉得说，大家应该就是更平常心一点来看待这件事情。可是秦医生秘书长要去参加阅兵吗？这一部分我不确认，因为他们活动邀请，我们也用相同标准来理解。都还没确认，他们活动是，那你要回去跟他们对秘书长讲，最好不要去，因为他活动是系列型的活动，对。那我还要强调一点呢，就等于是说，
当初宋楚瑜他会有这样的把握说人家邀我我就去，是因为考量到你不是只有邀请台湾这边，也邀请了世界各国，所以他说他想要借由那样的场合表达我们的立场。我们的立场是什么？就是很简单，就是他刚刚说的整个抗日战争，他基本上他就是中华民族坚持民主自尊的一场战役。那事实上从头到尾就是由蒋中正蒋委员长所领导的，这个东西是毋庸置疑的。那为什么我们对他们有信心说你即便去你今天也不没有台湾南无民主撕掉我们的尊严，是因为他连在跟习近平会面的时候他是唯一敢在习近平面前讲台湾意识的人，这一点我们是有把握的。民进党也有人会去，像许信良前主席现在还是你们党员哦。对，所以九文清先和你讲一下，你民进党啊，给你民进党会不会也开骂？会不会？一定会的啦，我相信一定哈。这个许信良前主席，我认为哦，他到最后会不会去？我觉得认为去，你认为蔡英文主席会去的成分，去的成分不高啦。我认为去的成分不高啦。蔡英文主席不担心选情啊？我去的成分不大可能，因为我想你去了就代表两个意义。第一个，到底谁才是正统的领导者？那等于是共产党领导国民党的时候，那是他在打抗对日抗战呢。这个历史意义是这样哎，所以啊，我们看到了三党似乎都有问题。现在所以我们从连战，因为连战他当过副总统嘛，他比他大嘛，所以从他讨论起，大家都会有问题。那现在接下来，搞个什么开罗宣言是毛泽东打的，大家越想越奇怪。休息一下再回到现场。我相信他自己心中自有一把尺啊，我相信这个连主席心中自有这个自有这个盘算了、啊。假如我能够站在国际领导人这些重要的这个贵宾当中，跟他们一起来共同纪念，你觉得有丢掉我们？大家注意看，风传媒的整个标题写的是什么？连战将出席北京大阅兵，注意哦，是大阅兵哦，会晤习近平，所以总统府强力劝阻，所以其实参加这个阅兵真的产生了一些很大的争议。那我们要从这里来问说，如果连战你说那我是过去的啊，我现在没有现任党职啊，所以我没有现任公职我可以去，那假如是这样子的话，那前总统李登辉他现在有什么职务吗？党政有什么职务吗？什么都没有。那为什么马总统出来批评李登辉批评的那么严厉呢？我们看看相关报道。李前总统立刻收回这句话，并且向国人郑重道歉。马总统怒了，重炮批评李前总统，因为李登辉接受日本杂志 Voice 访问，谈到了二战期间的台湾人身为日本人，为了祖国而战。七十年前，台湾与日本是同一个国家，既然是同一个国家，台湾对日抗战当然不是事实。一个做过十二年中华民国总统，现在还享受总统卸任的礼遇的人，居然会说出这样出卖台湾、羞辱人民、跟作践自己的媚日言论，我感到非常的震惊、痛心与遗憾。卖国卖台的汉奸，那你还是赶快滚回啊你们日本的祖国吧。现任总统、副总统提一条例来做修订。台湾没有对日抗战，国民党紧咬不放。李登辉拿连胜文败选反酸蓝营没脑筋。不过马总统可不这么想，前一天才投书美国华盛顿邮报，痛批钓鱼台非台湾领土是背叛行为。叫他去问哦，问美国好啦，钓鱼台是台湾的，你若贴出来，哦，国际法上正义贴出来，你有法度你派军队去也贴啊，对不对？二战时期，同盟国对抗轴心国，向日本宣战。为纪念抗战胜利七十周年，中国大陆片商特别推出电影《开罗宣言》，史诗大片，记载重要时机，但却杀出三巨头会议，应当做出一个决议，一个有利于中国人民和世界人民的决议。哎，人家开罗宣言明明是中美英三巨头，怎么出现毛泽东？还原真实历史照片，身中华民国国民政府主席蒋中正，前美国总统罗斯福和前英国首相丘吉尔。没想到电影里毛泽东居然成为一线主角，连马总统都看不下去。他们要拍那个开罗会议，居然毛泽东出现在开罗会议，实在是个大笑话，实在大笑话。
虽然片名讲错了，但马总统连两次大笑话不屑写在脸上。陆剧无极限开炉宣言去讲恐毛，尽管片商回应希望大家看完电影再做结论，但如此政治正确不但混淆历史，更难得到大众共鸣，沦为国际大笑话。所以啊，我们看到开罗宣言，哎，怎么照片变成了毛泽东？进了开罗宣言，其实坐在邱菊尔旁边的是谁？蒋宋美龄。所以啊，大家想啊，蒋宋美龄跟着毛泽东去参加开罗会议，蒋宋美龄是蒋介石的老婆哎，所以大家都在讲说，大家看这一段，这是今天苹果日报说国民党啊衰弊了，里面提到说，如果是老毛去开罗会议，那坐在边边的蒋宋美龄为什么在那里呢？宋女士是跟谁去的？莫非是陪伴毛泽东去的呢？两个人晚上还睡同一个房间，啊，给他用句号，还不是用逗，还不是用问号？所以这是很明显的讽刺。他后面还有一段，再给大家看：中共不但吃了老蒋的豆腐，还占了国民党党母宋美龄的便宜。国民党理应拍案而起，冲怒法冲冠，哦，为党母。可是没有啊。只有说啊，笑话三个字，可是他批李前总统好用力哦，所以大家都来看，今天这个笑话怎么办？其实我们这个国中的课本都有了，好，蒋宋美龄就坐在这旁边了，是啊，好，因为蒋介石英文不好啊，这一个是美国总统，一个英国首相，所以他在旁边要做翻译，哈，这就叫所谓后来开罗宣言。那中国开罗宣言上面弄了一个毛泽东在这里，虽然片子里面没有说啊是毛泽东去开这个会的，哈，那也是太离谱了。可是其实我觉得国民党真的要强硬一点。刚才马英九怎么说？叫李登辉收回这些话，并向国人道歉呢，啊？我觉得做一个总统，他应该说叫连副总统给我回来，并向国人道歉，可不可以啊？不敢呐，啊！你可以给我回来啊，并向国人道歉呐，啊，去做这些事。其实我觉得国民党应该更强硬一点呐，啊。这个所谓对日抗战是国民党领导中华民国打赢的，欸。你打赢了这个胜利，结果别人在那边搞这个胜利，搞阅兵，啊，你这个党一句话都不讲。至少马总统，你也去《华盛顿时报》写一篇文章说，这个战争是我们打赢的，你中国共产党不要偷过去。《华盛顿时报》是批评李登辉用的吗？对，那你去《华盛顿邮报》大一点讲嘛。不过，其实那时候所谓哇，世界四强，四强可没有毛泽东啊，四强是蒋介石啊。我的意思说，国民党这是你打赢的战争，这没有人会跟你争的，你为什么不讲话大声一点？哎，洪露，你是读美国研究所的吗？对。啊，美国人的历史有没有提到开罗宣言这一部分啊？美国也有啊，这。